机器非常厉害的艺术家徐老师。老师好。你好。机器你知道是什么东西吗？老师很清楚。我现在手上的器皿就是漆器。那这个漆上面的颜料啊，全部都是用漆树上面采收下的树脂去提炼制作。那颜色呢，就是加色粉下去研磨。那它最基本的颜色呢，就是黑色跟红色，是最经典的。因为漆它遇到空气以后会氧化，氧化它会变成一个深褐色。我们加了一些氧化铁，让它氧化的更厉害一点，它就变黑。漆很好玩，漆它可以变化莫测。它的颜色变化可以非常非常多，它是做我们所谓的石绘，就是用金粉呢打上去，我们的漆就是从漆树上面采收的。漆树我们必须去割画一个 V 字形，然后下面插一个蚌壳，收集这个汁液，它那个树枝它会慢慢的流下，然后聚集在一个蚌壳上面，所以这个象形字就是这样来的。一个木对不对？割画用刀子割了两撇，下面就有个水，那个漆就这样流出来。这个骨字就没有水字旁。只是后来才加这个三点水。我们的漆刚采收的时候就叫生漆，它就是没有经过提炼的。有颜色的部分是必须靠过提炼，就是把水分蒸发以后，我们再做氧化或是加色粉去提炼、去研磨，这叫熟漆。那色粉是天然色粉？是，色粉我们就叫矿物粉。这种生漆它就是天然的，它可以接触我们的食物，抗酸碱、耐高温。然后它我们要必须经过研磨，不断的研磨跟一层一层的堆叠。漆啊，它麻烦就在这边，它不是一次就 OK 了，它每漆一道是要七天的干燥，七天，它干燥又不是烘干，也不是冷却，它必须有温度。那它这个一个东西应该都可以使用非常非常久，千年不坏，千年不坏，真的哦。如果你爱惜的使用它的时候，它就是千年不坏。我那边有一个水方，其实它并没有破掉，只是我做了一个金散的一个感觉，器物它缺角了。掉地上破掉，缺角以后把它补上来。用什么？就是粘起来。前面有快干的时候怎么办？就是用漆。漆的粘性非常的强。所以它这里原本是落一个角，然后用漆把它填补起来，做一个点缀。是，就是这样子，一种美的角度。就是、小点缀。它这个东西都是做在陶器上跟木头上。陶、木、竹，竹器也可以。这个茶水是竹子。这个是什么的？它这只是木头。哦，这个是木头，然后这个是竹，哎，好酷，我可以摸摸看吗？还可以啊。竹是会比较厚一点吗？哦，那个材质是就看个人的痕迹。有，因为竹子它本就有竹节，我利用那个竹节来做一个挡，那茶叶倒下去的时候它不会跑掉。是你旁边这一颗是做什么用的呢？很可爱哈。对啊，就小小一颗这样。有发现？它这也是陶瓷吗？不是，它是木头。这是木头。对。因为它其实还蛮沉的，它中间是实心的。对，因为它是一颗很好的木头。放在这旁边的。下棋。我知道了，它是要放这个的嘛？因为我刚刚看老师有放。对，啊，你有观察到，哎，不错不错，对。观察。这个有一个专业名词啊，它叫做盖字，就是放这些盖子的位置。哎，好可爱哦。很可爱，好像戴顶帽子一样哈。这样的光滑度，工序也是非常繁复的。它这个是表面是还有再刷一层亮亮的东西吗？还是它漆本来就是亮的了？就是经过我们的研磨、推光，都用手工，一直搓，都把它起水泡了哈。当然推了这么亮。既然漆这个东西这么的贵，然后做工又这么的繁琐，为什么它不能用另外一个现在比较方便取得的东西作为替代？当然可以啊，它叫腰果漆，它也是半合成，但是呢，天然漆用在石器上面是安全，合成漆毕竟还是有化学的，遇高温以后释出什么毒性我们不知道。这两种东西其实它呈现出来的方式跟光泽度都是不一样的，不一样，合成漆、化学漆还是不一样。我们天然漆它就是温润，而且放越久它的透度会越来越漂亮，它不会因为放时间放久了它变暗沉，它反而会是更显那种温润跟光泽感。买了这个应该要怎么保存？不用特别怎么保存，对，它就是怕刮而已。如果我今天买了然后刮到，可以修复，每个漆都可以修复，专业也可以修复，粘起来，粘起来，所以它很好玩，就是这样子。它的价钱会看在它的做工还是它的大小？大小跟做工都是重点，越小的越难做。会不会相对的大的其实比较便宜？也不是这么讲，所以说还有做工，看我们做了多久，我用了多少的技法在里面。因为我刚刚在这边逛了一下，其实有很多看了都很喜欢，然后都很想拿来摆甜点。哦，我们的这些对都很漂亮啊。
其实在日本他们用来都是装和果子，对，好，比较高级的那这个就是用漆器。其实漆器是属于中国的东西，是属东南亚的产物。台湾是因为是殖民地，所以是日本人来教我们做的，哎，包括漆树也是日本人来引进来教我们种植，然后产漆。那会不会就是相对它的风格，就是也比较偏日式？会。日本人当初来教我们做漆器的时候，他也是觉得说日本的特色，然后在台湾当然也要有台湾特色，所以我们台湾就有一个叫做蓬莱土，它就是以原住民的图腾为主，以我们台湾水果香蕉凤梨作为图腾。这个漆它的技法呢叫做修漆，这个修字呢一个头发的发，下面再一个休息的休，因为我们的刷子是用头发做的，就是发刷，刷子是用头发做的，对，少女的头发。日本人他们的做工非常的细腻，他们的头发不能染烫，质地要非常好的，你头发一剪下来，甚至在日本要放很多年以后才能拿来制作，放个十年以上，头发会有些蛋白质跟脂肪，他必须把这些退掉。所以在这过程中不会替他保养什么的，就比如说做没有没有，不行不行，那些化学物质啊，那些蛋白质慢慢把它退掉，跟一般的毛画起来有什么样的差别？在刷的时候呢，它里面的含漆量就会比较均匀，它不会像毛笔当时画下来然后就慢慢干掉，当然它也是会，但是不至于那么快，而且它的柔软度跟弹性度就是很好。一支发抓20000多块，来，你可以摸摸看，它的端点就是头发，这个有上一点油，把它滋润，避免它干掉。这有上一点油，做发刷下面有活宝级的，我这个算是基本的。我的学生来，我都会直接说，你就是用发刷，要学就是就做最好的。那上课内容是？我有分两个，一个是体验课，好，体验课我们会从这个餐具做研磨的体验课，大概一个小时就做一只汤匙。这个汤匙是我已经做好了，我制作一只汤匙要3个月，我教你们最后的工序把它完成。那我们挂山村呢，18个店家，扣掉餐饮店呢，还有15家就是职人店。最大的意义就是要让职人在这边有一个驻点，在彰化市有一个文化的一个聚集，工艺发展。那我的亲戚，我也不是只有做这些器物，像我的画，我墙壁上面挂的画，我们也可以做画。漆器它可以做成画，对，你看时钟，对不对？好，它不只是这样，除了日常使用的东西以外，还可以做成艺术品。大家有一个共同的一个使命吧，因为在彰化哈，艺术家很可怜啊，没有一个固定的点，然后也没办法聚集，这方面的艺术文化其实说很少。都分散在各地，所以我们就希望是把它聚集在这里。当初我们跟县长也是开了很多的会议，我们说希望怎么去呈现这个挂山村，因为在八卦山嘛，那我们希望说就是一个村落一样，村民的团结的力量是最大的哈，以村民大家就有个向心力，所以用村，希望大家哎不是个体的，而是一个聚落的。那我们有没有什么样实质的做法是可以支持艺术参与感吧？就是像你们这样子呢，能够多多的把我们这些宣传出去，对，可以做低价位的一个体验。那你体验也是等于是购买，因为你体验完这次汤匙就是你自己的喽。我常常跟体验的客人呢，跟他们分享，你光做完的时候，他们就自己觉得哦，我好厉害，我竟然能从一个很粗糙的那边有一只半成品，就这样呜呜粗粗的，然后变成这么亮的一个过程。他们给学生的话是类似这个吗？是，然后呢再教他们怎么样推到亮，因为很多人就说这个就是又喷了一个什么化学漆啊、透明漆啊、亮光漆啊，我说用你的手磨出来，大家就觉得很不可思议。人看到美的东西哦，就是自然心里面某个东西会打开，然后他眼泪就会自己流下。在做艺术会不会有这种体验？啊，你问得太好了。你有来分享。我有做甜点的时候，把晒什么人了？甜点的时候，你看到他出炉那瞬间，你就会觉得很感动，就是很像自己的小孩，然后就是慢慢看着他从无到有的那种感动，变成满足，就像客人非常喜欢一样。我一件作品做了半年，让客人觉得非常喜欢，还有对自己当然是自己最后完成的那一刹那，就会说哇，终于完成了，而且零瑕疵。所以我常常看我那个橱窗里面的作品，然后心情不足的时候去看一看，哇，好美哦，那都是我的心血。然后这么漂亮，达到我自己的要求的时候，那种感觉就是值得，值得。所以购买就是最大的支持了，因为我们泡在这边的时间非常久，来看的人很多，但是买的人几乎是零。但是你怎么去支持呢？从我们最基本的餐具入手，我们最天然的、最原始的一个器物，而且塑胶底底啊，对，比如说什么物件来的，木头的材质本身就是天然的，
加上漆也是天然的，它不会释放毒素，拿起来是独一无二的，带出去人家说哇塞你的这个筷子好，是啊。这边哪里可以看得到上哪些的课？到我们自己的粉专，你可以搜寻了以后呢，你就知道说哦，这边有哪些店家，有哪些体验课程。嗯，然后你再到他们的粉专去跟他咨询，都要预约上课，他们会有活动课程，他们会 po。这个是我的名片。好，谢谢。哎、欸，也太漂亮了吧！很特别、啊。可以问一下，这是在哪里做的吗？你是说整张的名片制作吗？对啊，等我以后开工作室我要做。名片就是我们部落设计做的、啊。对了，部落设计你做的。对啊，设计师很厉害、欸啊，这个也跟他讨论过的。真的、啊嗯？他给我的一个规格。这个都是部落设计。哎，字不是，字是我请人家提的。就是设计成这个版面这样子。对啦，我是说哈，我要简单，然后素雅耐看，很适合这里。对，而且它的设计。对啊，所以人家如果你知道哪边写这个字，来找部落也可以，因为我们会介绍的徐老师这边写。哦，好、啊，希望彰化人都有地方去，不是去游玩，也不是去散步，而是来这边做学习，这个心灵跟一个美学的一个提升。对对，心情不好的时候都可以来这边走走。嗯、对，没错。你看这一个餐具可以用七年之久，可能没有还久。那请用购买或上课来支持挂山村跟机器之作。用支持跟上课来，购买支持跟上课。